们今天终于等到我们期待已久的 honeymoon。我们现在在泡jacuzzi。Hello everyone， 我们今天终于等到我们期待已久的 honeymoon。对，我们要去 honeymoon for 2天，对，3天2夜。Let's go， 我们现在要去马六甲的一间民宿。哎，干你很白哎，我在你旁边很黑。走吧走吧 ，Let's go。蓝蓝的天上白云飘，白云下面马儿跑。飞往林。这就是我们今天要住的地方。然后它客厅感觉还好，很有 country feel 的感觉。我觉得这样子拍会晕吗？然后这是我们的房间。Here is our room， 还不错。艺术品。厕所平平无奇，还行呗。但是为什么我们会租这边呢？那肯定是有我们的原因的，就是因为噔噔噔 ，Look at this！ 这边出来过后呢，我们有一个 jacuzzi， 对，我们自己的 jacuzzi， 很美。然后这边有一个椅子，好像在介绍我的家这样哎。其实那个是房间还是什么？哦。这是我的客房，就欢迎你们来我家做客。你们来我家做客的话，就睡这边。还有镜子，哎，很大哎！等一下，这个我还以为是小房间，不是，它这边有2个，然后那边有三个位，所以可以睡5个人。哦，主要这风景。哎，可是很可惜，我们没有 face 到那个海哎。拍得到海吗？啊，海！海在那边，你们看得到吗？海，被一堵高墙挡着的海，不然的话我们就可以看到海了。这边1晚是500多，然后还可以住5个人，所以如果你找5个朋友来，你就1个人100。然后我们现在先要去吃东西，因为我们还没有吃东西。完蛋了，这个有毛病。走吧。Let's go。可我就不喜欢它灯光不太好，太暗了。妈，我现在很像游客哎。我不是，我们要尊重我们自由。我们本来要去吃一间叫 Gravy Baby 的，但没有开。我们现在走先。我现在要去买我的烧手冻，因为这边我每次来这里一定要买它一个臭臭的烧手冻。我要辣的。你要脆的还是脆的？脆的。1、2、3，哦，很 Q 哎，很 Q 哎。因为我们在一个很奇怪的时间点要吃饭，然后发现这边的餐厅很多都关了，不然就 kitchen close。现在是差不多5点多，然后我们就来这个呀，平时常来马拉嘎，但是从来都不会走进来的一间店，真的，我就来过1次而已。
为什么来到马六甲了，跑来 Hard Rock Cafe？ 因为想吃，但是很多又没有开。真的哎 ，Thank you。各位，这是我点的 Ice Latte， 为什么它下面看起来有？这是爆椒 syrup 吗？不是哦，它 syrup 在那边，它 syrup 分开。可是它，我这样讲好像不太好，对。可是它 ，OK 啦，我来一个 bar 点咖啡，是我的错，好不好？是因为我今天一整天还没有摄入咖啡因，我要死了。你们知道如果喝到比较一般的咖啡要怎么做吗？就是把它弄成冰，然后把糖加进去，然后搅，它就变好了。因为就什么都喝不出来，就喝不出来了。主要我觉得真的是因为没有外国游客，他们很多就是现在我不知道哎，因为我之前来没有这样的问题。他现在就是很多，他们跟我讲 kitchen close 了。有一间我要去的，他讲 kitchen close。我们这次的 trip 呢的概念就是我们要出来 chill， 因为我们好像没有试过2个人出来。我们认识多少年了？6年。我们俩在车上算了，我从他弟弟6岁看到他弟弟现在要上中学了。我看着他弟弟长大，从矮过他变高过他，真的。他弟每天看到我就是 Amber 姐姐，我比你高了 ，I'm taller than you。然后我们这个 trip 是我们现在在马六甲，然后明天早上没有啦，明天下午这样子，我们就会去Negeri Sembilan， 去 Negeri Sembilan。然后去那边 glamping 就可以顺便野餐，没有，主要是为了野餐而去的。因为我人生我到现在没有野餐过。耶耶，我们的牛排到了。carrot 好吃。You like carrot？ 那我可以把我全部 carrot 给吧。你要吗？果然是我的宝贝。我们现在在泡jacuzzi，我们只敢泡脚罢了，因为我们怕肮脏，我们怕太多人用过了嘛。然后我们有我们的 wine， 现在就是来 chill 一下。喝完这个我就要离开这个jacuzzi了，因为我也很想要泡久一点，可是太冷了，风很大，因为我们在海边，所以风特别大。你们看我的脸现在有一点点红，你们是不是觉得我喝了很多？喝醉了，小弟。I mean, what is that？ 你I mean, 你怎么在这里做roti canai？ 你在这里做roti canai吗 ，Ivy？ 好吃吗？这是锅巴哎。这样子会稍微空一点。OK, everyone， 现在我们要来准备我们明天去 picnic 的食物。And then 现在已经是半夜了，呀，我们在半夜要来准备明天
带去 picnic 的食物。然后我们这边呢，在种着蟹柳。我在小红书上面找了很多 recipe， 就是这是我人生第一次 picnic， 所以我要做的慎重一点，很 drama。我其实想要拍那种气质女生的 vlog，you know， 有点难，尤其这个人在。什么意思 ？Excuse me。那瓶哦，我只喝了1杯。第2杯在这边。跟你们分享，这个是我买到很特别的一个，这个叫什么？午餐肉。它这个是 truffle 的午餐肉，我是觉得特别啦，因为我没有吃过 truffle 的午餐肉。我没有开，我拿来这样子秀艾米。艾米，我是弱女子，我看不到。开玩笑的，我看得到。它很香。终于。什么啊？大力士皮筋。我感觉它没有午餐肉的味道。艾米真的很会煮东西。我要出去坐坐吹海风。为什么？因为我有点晕。但是你没有醉是吧？你说？你确定？确定。晕不是醉？晕怎么可能是醉呢？不知道为什么我做出了一个爸爸跟儿子，你们看得出哪一个是爸爸，哪一个是儿子吗？哎，我 order 了这个是 salmon omelette，yeah， 然后薯条 ，Ivy order 的 ，Ivy 你 order pasta 哦？是的，这是鱼的。什么？鱼？哦，这是鱼？对，这是鱼，这是鱼。我还以为是薯条呢。给你吃看，哎呀，你在拍照？拿到。哎嘿，我可以站给你拍。很好吃哎。Holy 妈妈，我们要到了。哎呀，还要走1km 呢。啊？他刚才那边写的。哎呀哎呀，哎呀。Staying at the villa, so please enjoy the moment. Yeah. 我们到了，然后我们很 lucky 的今天来，没有什么人，所以是一个很空旷的一天，很漂亮，很美耶！我的天哪！这里很多狗狗，你看它就跟着它，这边真的是 campfire， 我们晚上如果天气好就可以玩。这边的房间是可以住3个人的，但是它就不是那种 crystal ball。我如果下去了，要怎样上回来？很脏。这一个应该是最大的，它是有 private jacuzzi 的，那个洞是一个 jacuzzi，and then yeah，
这个是 honeymoon room， 可以就是2个人的，前面那个是4个人的。给你们看我们的房间。狗狗来了，这样子的一个，这是最便宜的，我们住这个最便宜的一个 campsite， 这是最便宜的。然后这一个的话是1晚500多，所以是2个人住的，就是1个人200多，200多300这样子，200多。其实我觉得很值得啦，因为我之前本身去过另外一个 campsite。很小 ，and then 它的价钱是一样的。这里有它这个 air cooler， 2个，对，其实也，然后还有这样子的抽风机，抽那热气出去，有窗口，但是里面其实有点蚊子啦，其实很漂亮。这个是我们准备的野餐的东西，都带来了，然后真的很不错。呆哥，看，哦，那这叫呆哥是吗？我叫错了是吗？我还以为这个黄色叫呆哥，谁是呆哥 ？Come on， 叫尾巴了，嘿嘿，好不爽啊！我一直叫他呆哥。我来铺一铺我们的野餐的这个 mat， 我特地买的呢，超级大。超级想喝现在，可是我想先拍照先。Excuse me， 你们2个好意思吗？蛋糕，这是豆腐 cake。Ivy， 我帮你拍张照，快点。Wow guys, lens flare 我没有 edit 上去的，这是平时要 edit 才有的阳光哦。这个篮子我特地为了 picnic 买的。你可以去那个 picnic， 有些东西经历一次就好了。要看吧，因为 picnic 都是 outdoor 的话，我自己的 experience 下来，其实蛮多那个苍蝇 mosquitoes。我们 Malaysia picnic 它不像，好像外国人讲赏樱花那种天气啊，是没有 mosquito 的，因为 Malaysia 都是热啊，所以就很多 mosquito。我们的国家 picnic 有点麻烦。一般上是个好地方。OK， 我们弄到有一只狗狗 emo 了。因为刚才要跑上来这边，还要跑上来我们的 campsite 这边，然后我们尖叫吓到，但他就从此 emo 了，他就一直坐在这边，他就坐在这里躺着，然后一脸 emo， 就好像对我们很失望这样子，就是明明是你叫我过来的。我们刚才有给他吃了一点点肉，他就吃了一个肉。你还生气吗？他都不看我眼睛了。他刚刚不是这样的，他刚刚来的时候，他是摇着尾巴从那边远远这样子一路奔着上来，然后我们2个一尖叫，他直接讨厌我们。我刚刚洗了一个澡，它这里是冷水，但是还 OK 啦，就是。虽然我平时不冲冷水，但没有办法，还是要冲。它的 shower room 超级干净，是很舒服的洗澡，不是那种脏脏的。现在7点多，我们洗好澡，我现在在涂我的包皮。这里只有一个小小的这样的灯。
我们喷了一点点虫虫药。去吃晚餐。虽然我们不饿，但是还是要去吃一吃他们用心准备的晚餐。应该在等我们吃晚餐的吧？那个人。会不会我们吃完晚餐他就可以收工了？但我们一直在这里。先去吃晚餐。他是 boss， 最 friendly 的小哥哥。我发现我遇到一个问题。你再站起来看，你在做。其实这个应该要用手吃的，可是我不想用手拿它吃。他在看他打下的江山。你看。谁叫谁闹？ Look， 那个是我们的 camp。抱起，抱起，抱起！为什么你可以走这么稳？慢慢来。我已经很慢了。不是，主要你为什么？主要你为什么不怕？我的腿有一点软。太大力，他在抖。我觉得不是他在抖，是我在抖。这边有一个烤架，应该是烤架吧，还是要插一个乳猪在这里？这么大了，你还要喝奶奶呢？哈？你这么大了还要喝奶奶呢？谢谢。知道。还有马来西亚人最爱的烤鸭、花生、鸡蛋。我们要离开了，然后他们帮我们搬行李。你看这个小狗狗，它可忙了，它。 它可忙了，它也要帮我们搬东西。Thank you。